好朋友早安，今天是2022年8月26日星期五。今天与好朋友分享人生小语，家庭有爱就是港湾，无爱就是牢笼。金钱花了才有价值，存着只是数字。人生用心了才是生活，不用心只是活着。时间珍惜了就是黄金，浪费了就是虚度。书本掌握了就是知识，荒废了只是废纸。别为过去的人和事念念不忘，再好都是过去，再美都是曾经。昨天的太阳晒不到今天的衣裳，过好今天就是快乐人生。最后祝好朋友心想事成，平安健康，拜拜。